呢，反正你现在心慌慌的，更年期的事儿。那看着鞍山患者很亲切，都全是外地的人。哎，吃完药咳嗽不咳嗽了？好多了，一个是我没坚持，不是没坚持吃嘛，我就寻思那玩意儿中药总是不好嘛，得坚持吃。我总觉得那玩意儿总像它不好嘛。可是你这断了，它是中药是在血液当中吃完以后保持一定浓度，这种浓度就开始起作用了。你突然断一顿麻烦了，无价下来的浓度不起作用。那谁跟我说中药有什么中药什么那叫毒性啊？要什么？没有毒药，那毒药分有，中药中有很多是毒药，咱都不用。穴位有点微毒的，咱就用别的给你调过去。脾气不好。来，我看舌头。啊，好，眼睛清醒，别像睡觉似的。我就正在整啊。好了。你这病挺长时间了。是。就是我上次来看的时候，你看之前就应该有啊，对呀，看之前那都10多年差不多了。我说2013年开始就是咳嗽，就做那时候有病了嘛，那时候就好像发烧一次，然后烧成肺炎了，烧成肺炎之后反正就开始有这个毛病，反正就像后遗症似的，我也说不来，然后就咳嗽，完总觉得这种堵得慌。反正我那时候可能小时候吃那个凉东西吃的多，就是冰激凌啊什么那个东西啊，就可能身体燥的不行了，然后还冻伤过，所以可能就这个根儿哈，那个吕院长，那根儿指定是不好，就是我这可能是那个底子呗，身体的底子指定不好，所以就上那就看来看去看老多医生了，我就感觉看您了之后，我就感觉。哎，吃那药就好像就对症了似的，哎，就舒服点儿。但你吃那药哈，我挺遭罪呀。就你吃的第一副药，拉肚那个，你都这啥都是。哎呦我的天呐！我也是。给我吃的都哈，哎呀妈，拉的都全是水不说哈。你就是排水呀，喷射状的，带有压力似的。我们都是，包括小杨子都是。我也是。然后后来我就感觉好点了，好点之后家里有事儿，我照顾老人。那就清毒素，毒素不清除，这病没个好，那就要从根儿上治。是啊，那你说我这又隔一段时间，我还用吃那玩意儿吗？咱们1个月就吃一回，就给你开始，不沾毒素。我告诉你啊，这个毒素的产生有3个方面。第一个方面呢，就是生气和上火。是我这爱生气。你这个看手那家伙都布满了，你看这是一。第二就是社会因素，社会因素呢，上有老下有小，工作，都找钱不够花，就这个事儿就社会因素造成的。第3个是我们吃的。你看，说你小时候净吃那样的，就多的病。我就告诉你，我也感觉啊，女孩根本就不能吃那样的，就把这人都坑蒙了，还就得病，不明原因就得病。就是这些因素，造成的毒素。所以你想健康都不容易。为啥叫你们跑步，锻炼身体，保卫自己？你活得健康点儿。我总觉得我就像是好像记忆力有点不行了，就反应不过来了，这怎么呢？就是你的年龄大了，那跟您比呢？您这状态多好，就是要是赶上您这红光满面的。清毒素啊，清毒素。那咱这精神头儿，哎呀妈，就是不沾那玩意儿。